在神医红叶的及时救治下，杰克可算是保住了一条小命。但德川不明白为什么杰克在昏迷的情况下还能向皮克发起攻击。红叶解释道，即便是被砍下脑袋人也不会立即死亡，身体还是可以做出一些动作。在古代的战争时期，被敌国抓住的士兵会被立刻处死，但一个被俘虏的士兵和敌国打赌，如果自己被斩首后还可以抱着脑袋走，那敌国就要放他路过的那些俘虏走。起初敌国的士兵被他的话给逗乐了，可令他们没想到的是，那个打赌的士兵真的做到了。而杰克能做出这种事情并不稀奇，将变强视为一切目的的他，无时无刻不在思考，如果自己被击倒后该如何战斗。他将所有的作战计划全都刻进了细胞里，这是一种出于强者的本能。就在众人谈话之时，护士焦急地告诉红叶贩马杰克突然不见了。从医院逃出的杰克再次找到了皮克。杰克对于自己在战斗中途离开表示抱歉。在被杰克的钢腿舞连击之后，皮克竟然选择了逃跑。不是杰克的攻击有多猛烈，而是皮克不明白，这个男人明明已经被自己打败，为什么还像个鬼魂一样追着自己不放。在以往的战斗中，皮克猎杀的对手死了一次就真的死了，可这个男人死了以后竟然又活了过来。杰克追随皮克一路来到大街，终于皮克忍不了了，在逃跑了2分半后，皮克内心的骄傲之火彻底战胜了恐惧，他猛地挥起拳头将杰克打成了大灰尘。1天之内被皮克打败2次，杰克躺在地上彻底失去了意识。但很快杰克就从医院再次醒来，可他还是不服，冲出病房想要找皮克继续战斗，却被赶来的刃牙给拦住。同样身为斗士杰克的心情刃牙完全理解，但是一切都结束了。原来皮克将杰克打晕后并没有吃掉他，而是小心翼翼地将他扛上楼顶，把他当作食物一样储存了起来。也就是说，皮克压根就没把杰克当成对手。永次郎得知杰克战败后表现得十分淡然，因为从结果就可以看出，杰克体内的贩马之血实在是太稀薄了。他所在意的是刃牙与皮克的大战，无论他们最终谁获得胜利，永次郎都会毫不留情地将他们吃掉。此时刃牙盘坐在竞技场上，为了防止再有人捷足先登，他打算就在这里守着皮克。可突然刃牙想到一个问题，皮克已经1个多月没吃东西了，如果他饿了该不会把自己给吃掉吧。好在科学家及时送来了霸王龙肉，皮克看到食物后欣喜若狂，拿起一块肉排就开始大口吃了起来，还不忘递给刃牙一块。虽然这肉是生的，但刃牙也不好意思拒绝，接过肉排就开始吃了起来。真没想到这霸王龙肉还挺好吃的。看到2人吃的这么香，德川担心皮克吃饱后会失去战斗的欲望，但刃牙自有妙计。只见他缓缓地来到皮克面前，然后伸出手掌在皮克的小脸上轻轻拍了一下。虽然伤害不大，但侮辱性极强。皮克瞬间被刃牙激怒，他猛地扑向刃牙，强大的力量将刃牙逼得不断倒退。可刃牙却是像抚摸女友一样捧着皮克的脸颊。君は進化した。生まれて初めて食べるためにではなく、誇りを守るために戦うんだ。不愧是地表最强少年，仅用3招就将皮克打倒。随后刃牙脱下衣服，真正的战斗才刚刚开始。他走向皮克，然后猛地一记鞭腿踢在皮克的脸上，紧接着跃至空中，将皮克的脑袋狠狠地踩向地面。皮克还想逃跑，可结果却被刃牙勒住了脖子，眼看着自己就快要被勒死。皮克急了，他脚下发力猛地一跃，带着刃牙向竞技场的高处跳去，接着纵身向地面坠去。这么高的地方摔下去，普通人肯定必死无疑。刃牙瞬间便失去了意识，烟尘散去，皮克竟完好无损地站在原地，看着刃牙一动不动。皮克迈开脚步来到刃牙的面前，